这台当年落地超过1200多万的劳斯莱斯幻影，还是个3D 牌。前几天董事长刚想去接一个国外客户谈几千万的大项目，到车库发现车子减震4条都有不同程度的趴窝，打电话问施工指店，只能换不能修，这4条一起要20多万。董事长不差钱，主要是还要订货2周，时间根本来不及。来看我们是如何给大哥高质量修复回去。